过来，这件是台北市政府一年当补助义交大队高达1亿400多万。周刊来压料，讲台北市长蒋万安办公室的主任研究员林冠芬，疑似安插着家己的太太做义交大队的干事，一个月薪水高达5万多块。市长蒋万安讲会调查清楚。 挂国旗的翠安登记党内初选，伊是捌代表国民党参选台北市议员的林冠芬，因为捌食烧酒赛车，国际助理来打，互判刑，就取消提名。即马做台北市长蒋万安办公室的主任研究员，互周刊压料，伊的牵手今年4月报道，做台北市义交大队的干事，逐个月领5万多块的薪水，互质疑是空降，因为伊无任何义交的资历，万捌做过指挥交通，照英国规定甲惯例是袂当做。 有领钱的干部，不过入队无偌久，义交就扩编义交大队的干事名额，嘛改掉干事需要有3年义交资历的规定，质疑是替伊咧做安排。 我已经要求警察局去了解清楚，并对外说明。林冠芬的牵手嘛发声明，强调做干事拢是依法照理。为补足3名缺额，义交大队向警局呈报建议，修正考核要点。 开放未满3年之绩优人员参加遴选，过程公平、公正、公开。义交大队拢是透过台北市政府警察局编列预算，若根据今年补助义交大队的金额是有1亿400多万。实际上，台北市的委外勤务是真多，一个中队逐个月就会当为主管机关领到大约200万的补助，队员逐个月出勤的收入就4、5万，比基层的上班族更加多。这个义交的人事版面引发着基层的不满。 莫考验到蒋万安人事任用的记录。Hello， 我是张新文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